我坦白了，换脸教学这个课程我2天就收到了$1000，但是我最终放弃了。说到 AI 换脸技术，相信大家都不陌生了。除了 Deepface、Swagface、A-Cool 这些比较主流的换脸工具之外，其他小的应用程式也在层出不穷。而这些趋势的背后，反映的是市面上巨大的换脸需求。就拿我自己亲身经历来说，当时我蹭上了一个风口，做的是俄罗斯人带货账号。当然，这个目前依然很火，通过 AI 换脸加换背景加配嘴型，说一些符合平台调性的内容，例如这些账号。我特别想在中国结婚，但是他们说要付彩礼，我去网上查了一下，大约要30万的人民币，可是我并没有这么多钱啊。内容是中俄友谊，想嫁给中国人，两国之间的文化差异等等，然后在视频下方挂上带货链接。看这个3月10日发布的新账号，14个作品，3天已经1.3万粉丝。看他们的橱窗，已售件数1116件。其他账号的成绩，已售件数8966件，已售件数2936件。而我在没有投入任何广告费的情况下，第3天就迅速开通了橱窗带货，第5天就逐渐有人在后台问我，这种账号是用什么 AI 工具做的，能不能换脸，怎么换等等。仅靠$25一份换脸教学的资料，我2天就收到了$1000，但是我用了1个晚上就决定放弃了。关于我当时的一些想法和这类账号在 YouTube 和 Shorts 上的玩法呢，我也会放在视频的后面，毕竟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嘛。AI 时代，谁先学会用工具，谁就有了先手的机会。那我用的这款换脸工具，直接它就叫换脸3合1，是国内 B 站大神整合的功能包。现在我前2名的学员几乎都能用上，因为它集合图片、视频、直播3种换脸功能。重点是这个工具完全免费，也不需要 API 串接，只需要安装在本地电脑就能使用。安装包我放在网盘，链接呢就放在了描述栏，大家点击自取。下载好后呢，跟着我的教学视频一步步操作。OK， 解压完之后，双击这个启动包的红色图标会弹出2个窗口，一个是黑色的命令提示窗，第2个是界面操作窗。我们操作过程中错误或成功的一些消息都能在提示窗找到。看到界面窗功能有点多，但是我们一般只要默认就好。先试一下图片换脸，这里是放我们想要保留的脸，这里呢是放我们想要替换的脸。这次我想要试一下用 Elon Musk 的脸来进行一个实验，因为我现在正在看他新建第3次试飞。好，那我们回到界面，2个脸都换上之后，这里记得把人脸修复勾上。好，我们点击生成，马上就看到提示窗在这里已经开始工作了。那在这个过程中，我跟大家说一说这些文件的路径都是不能含有中文或者一些特殊符号、横杠、斜杠之类的。好，提示窗已经显示完成工作了，点击界面的输出目录。看对比效果还是蛮不错的。那这种换脸工具和 Focus 的区别呢？ Focus 最大程度能保留到我们原目标的发型啊、五官啊等等，但是用这个3合1工具包的话，现在它换脸速度快，也方便操作，一键就能生成。下一步我们试着替换视频的脸，我们把原目标图片保留，就是保留 Elon Musk 的脸。这里呢换上要替换的视频，点击生成。后台这里就提示进度正在跑了，那我们稍微等待一会。还是同样的等待过程中呢，说一下这个界面的一些注意事项。这里有写着生成设备的一个调用，如果电脑的设备配置不是很高的话，那可以跟我一样选择适中，最大内存就选择更小了，然后线程也可以逐渐减少。一般好一点的配置线程可以选到8，那我们选了4。OK， 生成完成。我们看一下效果，这是原视频的效果，这是生成视频的效果。整体看上去效果还是蛮不错的，一般人也看不出痕迹，但是单独看他眼睛就会发现阴影部分的一些瑕疵。所以我们在选择目标图片或者视频的时候呢，可以稍微的选择一些比较正脸的图片。那刚刚这个是侧脸的图片，也有这样的效果了。那我们正脸的图片它生成的效果会更加好。
那不管是图片还是视频，如果想要微调的话，可以去试着调整下面的一些参数。一般来说，我只会用到一些换脸模型的调整。如果这个换脸模型没有达到我想要的效果，我可能会试着再换几个。然后在遮罩方面呢，大家也可以尝试去调动。另外，这个功能包还能更换视频的声音，这里放入音频文件。OK，我们直接点击生成。这里有个小小的注意点，就是音频文件和我们视频文件它们之间的长度最好是保留了差不多的一致。这里唯一的缺点就是它不太能对得上口型，另外也有配口型的工具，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可能会在下一期的时候跟大家介绍一下。You know who I am, and if you don't like it, I really don't give a damn. Hello，我是佩妮，这里不仅仅教会你怎么利用 AI 工具。接下来我本来想跟大家试一下直播换脸的，就在我刚刚出去倒水喝的时候，我的猫进来把这个相机给弄倒了，然后它就刚好的刻在一个位置上，所以它现在就暂时镜头有点问题，没有办法给大家做一个直播演示。那这里就放上其他 YouTuber 的一个展示，给大家做个参考。那我就变成李小龙了。好啦，工具就介绍到这里，接下来讲讲关于我做这种俄罗斯带货账号的心得。大家记得点赞加订阅，在评论区和我交流更多做账号的思路。那当时为什么我会停止继续卖这些资料呢？因为来购买的人他只是看到这个玩法的变现能力，想要跟着做，但是很多学员都不知道，最重要的不是用什么换脸工具，最关键的是怎么做内容，怎么去演绎这个 AI 角色。我们要考虑的是这个 AI 角色要说什么做什么才会获得更多的流量。成功永远都是28法则，我们看到了成功例子的背后，很可能就有80%的账号买了资料回去辛辛苦苦一顿操作，却什么成绩都没有，甚至还被平台封号。而我这个人更看重的是结果交付，这么多年从事电商领域的经验告诉我，方向才是最重要的。可是在 AI 浪潮的冲击下，我看到的更多的是大家为了各种迭代的工具在焦虑。其实焦虑的核心原因是，即使拿了工具也不知道从何做起，这不是学一个 AI 课程10个 AI 课程就能解决的。所以收款的2天后，我就放弃卖这些资料了。有人说我很傻，放弃了一夜暴富的机会，但是如果买回去却帮不了大家，这不是我的目的。于是我当时大胆的在来俄罗斯账号咨询的粉丝中，选了2位是真心想要学做账号的，加入了我的成长营。根据他们的优势，量身定做了2个赛道。他们说的最多的是，原来不是什么都适合，原来喜欢做的事情也能变成钱啊。这些话才是我感到有价值的地方，从真正意义上的帮助到他们。他们2个现在都能在自己适合的优势里面放大去做这个内容，而且因为自己擅长，所以更容易坚持。像这个 Shorts 账号35万粉丝，每条视频都破10万。通过搬运中国热门视频，讲解中国文化特色，搭配数字人旁白，预计月收入至少4万美元。像这种类型的账号，我们是不是还能做其他国家呢？那我也希望想要学习 AI 课程的大家有更多的理智，静下心找一找自己到底擅长什么，减少了我们在不停试错的一些成本和时间。OK， 那碎碎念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